我来向各位介绍一下瑞邦过去的18年以来我们做过的事情，从而我们得到了什么。我向你们介绍这一份证书尤其非常重要，我们得到了广东省专精特新企业的证书，同时我们是高新技术企业。那我可以这样讲，其实含金量大的是这一个专精特新企业。国高企业你们应该看到了很多很多国高企业，但是哈，最有含金量无非是这一块，但同时还有这一块科技型中小企业，也是我们的荣誉之一。那么你们可以看到墙上有很多我们的专利，我们得到了全世界的排名前50位的国家大部分的专利，尤其是我们得到美国的专利、台湾的专利、韩国的专利，还有日本的专利。在这一块我们投入了大量的人力物力时间成本来做研发，我们得到的这些东西事实上都是我们团队里面所有人呕心沥血之作。那么我先再给你们解释一下，广东省首合同重信用企业，然后2019年度、2018年度、2020年度。那么你们可以看到这一块是 PCT 是全球专利机构，我们向他们递交了这些专利，在美国、加拿大、欧洲、欧盟、英国等等国家我们都拿了专利的。同时我们有计算机软件著作权 N 项，我无法去形容我们有多少项专那个计算机软著，但是我只能叫很多很多很多。那你们看到的现在这些专利只是我们专利的一部分，而不是全部，我们没有办法展现我们全部的专利出来给到你们，但是这只是其中的一部分而已。好，我要讲的就这么多。